还好吗？嗨，我叫 Alex，我是美食讲技师。今天在我旁边的是庞迪，庞迪，欢迎你。今天为什么来？脖子不舒服。头前倾 ，basically 说体态的问题。我们刚刚做完身体检查，接下来我们可以开始讲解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？你有没有遗嘱？没有。没有，非常好。那我来吧。吸气，呼气。还活着吗？活着。Good。吸气，呼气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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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od。你睡着了吗？醒着。吸气，呼气。很好。还好吗？对。呼气。非常好。好，你准备好打爆炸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了，来吧 ，Let's go。鼻吸，鼻呼。还好吗？很好。吸气，呼气。吸气，呼气。好，讲解结束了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很好，神清气爽。你的脊柱很响，对。
谢谢你今天来学习我们的成绩。好，谢谢。谢谢你。谢谢我和庞迪在 Karaoke 卡拉康，下次见，再见，拜拜。